年代，买房难如登天，租屋的费用也与日俱增。八月租金指数连续37个月刷新天花板，租屋族的负担越来越重。可能1万到1万1，就会1000块1000块这样涨。板桥那边，以前大概7000-8000，现在可能就是15000左右吧。为减缓租屋压力，内政部推出租金补贴。目前各县市第一级补贴，也就是低收入或中低收入户，台北市每月上限8000元，新竹县市与桃园、新北市月补助5000元，其他地方约3600-4000元。而在今年第二季，租金补贴核拨超过44万户，但租屋族坦言，实际申请补贴困难重重。我们有讲好，就是不要有，就是去领补助的状况。有协议会提早先讲这件事情，补贴这一块可能没有包含在里面。申请的话就是房东那边需要报税，有可能会在租金上多少减少个1-2000块这样子，但是不会希望租客去补贴。而内政部扩大租金补贴名额，明年将从50万增至75万户，租金补贴也拟加码，北市第一级中低收入户未来每月补贴有望破万。即使呢是房客呢可以自行申请租补贴，不必向房东来申请这个准许。其实依照内政部的规定，其实房东如果在合约内不能进行其实自己来调整这个租金的价位。房租补助加码力度加大，实际成效如何还有待观察。环宇新闻张小雨、王悠扬台北报道。请订阅、按赞、分享环宇新闻 YouTube 频道，并打开小铃铛，及时掌握全球时事与最新趋势。